请陈队长。老人的心声，风吹日晒人快老，青春一去不回头，光阴亲像溪水流，人生一切免计较，想袂到啊想袂到，哪会这紧就来老？老人勤俭无啥好，子孙五岳上苦恼，人老健康上要紧，保护身体有自信，万行需要较谨慎，养生不老有原因，若爱身体会健康，透早起来做运动，新鲜空气性应种，唔免食药血气通，人老老伴上要紧，子孙四散伫外面，今日新妇无做阵，只有老伴通随身，健康老伴有所靠，也通小招来佚佗，万行关心义务做，一生快乐无风波，人老重要老牵手，老伴较赢福禄寿，夫长夫随到尾了，红帽平顶享自由，老友各比老兄弟，泡茶开讲谈真理，互相讨论爱客气，春夏秋冬过一年，老友大家无计较，我你一年一年老，少年为厝在奋斗，好歹也是到最后，老人事事看好开，大家经常来做堆，斗阵散步是归非，唔免怨叹吐大亏，食老就爱互尊重，万行代志爱互相，待人处事爱有量，才免互功劳干扬，食老一切爱平凡，唔通想要搁占权，才免子孙得麻烦，生活起起拢齐全，不仅身体无其他，三顿就爱食好饱，身体无病惜富家，若在地久就无差，食老的人爱觉悟，唔通想要做好多，就爱保持老风度，卫生外表都爱顾。讲到老人的心声，句句实在拢有影，唔是虚伪讲好听，天经地义按照行，人生可比一出戏，来到世间无几时，心情放好笑眯眯，身体健康性容易，上帝也会祝福伊，岁寿若到出在伊，那就天堂上福气啦。谢谢，来再多。